高姐，还在准备呀？还在准备呀？还在 OK 哦。哦，你今晚想吃咩呀？肥呀，我觉得。哦。好。嗯，咁想点整呢？唔知啊，随便你啊。嗯，好。咁十楼啦，今晚想吃咩啊？龙眼哥哥。啊？龙眼哥哥。龙眼啊？啊。哦，好。咁爸比呢？哦，好，刚我去买餸咯，睇住仔好冇？嗯，准备去菜市场，家里有土鸡，就买一些肥牛，还有青菜，弄点就行了。现在出发去，帮我买一斤，再帮我买一只芫荽，一只葱，几钱啊？哦，有冇红辣椒啊？有呢个啊？啊，嗰只唔辣嗰只。我买两个好冇？得三蚊两。好啊，我买好三文，买一包肥牛先，再买一包黄油。你好，今日买五十蚊有九折，呢度唔止五十蚊啦吧？系啊，唔止啦。几钱？食咗之后76.5，多谢。一百蚊，加你一百。靓女，龙眼点卖啊？40蚊三磅，好食啊呢个。哦，帮我买三包好唔好？好得。呢个系边度嚟嘅？哇！买完菜回来了，现在准备做菜了啊。妈妈，我想吃龙眼。嗯，那我给你拿好不好？好。嗯。来。好。好了，开始做菜啊！洗好菜了，这个就是我们老家的土鸡了，然后这个就是肥牛了。肥牛的话，我再加一点这个生粉进去，加一点点就好了。
最近咧，你就喺乡下嗰度诶，玩得开唔开心？好开心。嗯。其实我都好想带你去嘅。仲玩咗啲咩啊？带他到处走来走去啊，然后。欢迎大家评论留言，拜拜，下期见，拜拜，爱你们，嗯。